德古拉是如何成为世界上最著名的吸血鬼的。在德古拉的创作者辞世100多年后，他以史上最著名的吸血鬼之姿延续风华。但这位特兰西瓦尼亚贵族既不是第一个虚构的吸血鬼，在当时也不是最受欢迎的。如果不是一次命运的转折，他可能一直被埋没在默默无闻中。德古拉首次出现于勃兰斯托克1897年的同名小说，但书中描述却与传说的相差甚远。吸血怪物出现于民间传说已有800年之久。吸血鬼源自斯拉夫的民间传说，也可说来自古俄文的 Upir。最早的文本记载始于11世纪，基督教传至当地前就有吸血鬼传说了。尽管教会努力消除异教思想，它仍然流传下来。吸血鬼的故事其实来自人们对疾病的误解，像是狂犬病、赖皮病和尸体的腐烂。就后者来说，充气肿胀的身躯及嘴巴溢出的血液，让尸体看起来像是复活并饱餐了一顿。吸血鬼身躯肿胀，有外露的獠牙和尖长的指甲，因此引发了防止起死回生的殡葬仪式，像是用大蒜或罂粟籽来埋葬尸体，将尸体钉上木桩、焚烧或分尸。吸血鬼传说延续到18世纪，当时塞尔维亚夹在哈布斯堡王朝、奥斯曼帝国两强权之间求生存。奥地利士兵和政府官员观察并记录了当地特殊的殡葬仪式，他们的报告开始广泛流传，以至1755年爆发吸血鬼恐慌。奥地利女王命私人医生进行调查，出版了一份详细的科学报告，一扫传言的谬论。恐慌平息下来了，但吸血鬼早已深植西欧人民的想象中。催生的文学作品有1819年的《吸血鬼》及1872年乔瑟夫·芬努的《卡米拉》。此书极大影响了爱尔兰年轻剧评家布莱姆斯托克。他生于1847年的都柏林，7岁前的他由于一种无名病使他卧病在床。那段时间中，他妈妈讲了很多传说故事和真实的恐怖事件给他听，包括他在1832年霍乱爆发时的经历。他提到曾有病患被活埋在乱葬岗。这些造就后来的斯托克写出奇幻、浪漫、冒险的故事，还有1897年的德古拉。虽然一般认为书中的主要反派角色是以一位名叫弗拉德三世，又称霍弗拉德，传次者的历史人物为原型，但他们的关联性只有名字相同而已。其他元素和角色则是直接或间接的受到维多利亚时代各种作品的启发，例如神秘陌生人。德古拉在出版后只获得普通的销量，甚至也不是斯托克最有名的作品。他1912年的讣文里只有简短提及此书。不过一场关键的著作权之战彻底扭转了德古拉命运，使这个角色在文学界声名鹊起。1922年，一个德国制片公司将这部小说改编成现在的经典默片《不死僵尸孔利交响曲》，而没有支付版税。尽管调整了角色名字和剧情细节，但和小说的相似之处显而易见。最后该公司被告到破产。为了避免更多的抄袭行为，斯托克的遗孀妻子决定通过批准家族室友汉密尔顿·迪恩的作品来建立对德古拉舞台版的版权。虽然迪恩大幅删减了故事情节，它终究成为一部经典之作，这主要归功于贝拉·卢戈西在百老汇的演出。卢戈西后来出演了环球公司1931年的电影版本，并赋予这个角色许多鲜明的个人特质。从此，德古拉在无数的作品中复活，永存于世，远远超过原著问世的影响。感谢观看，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请点击订阅，不要错过学习新知识的机会。